老板，上次叫你帮我改装的，你有装吗？您说那个开机音效嘛，讲日语的。Honda Bike，こんにちは。来看一下，改好了。啊，不是啊，我骑出去啊，是不是等个红绿灯，大家都在那边哦哦叫啊？人家我骑去大鼓山，人家还以为在打野炮。不是啊，你上次又不讲清楚，我都帮你弄波多野结衣老师的声音嘞，帮你买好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你这样子改一定想吸引大家的注意嘛。你现在有没有女朋友？没有哦，没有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骑上去大鼓山上，一定很多女生都会看你，而且骑起来也有女朋友的味道。好了，好像也不是不行，也可以先试试看。好了，你就先骑嘛，先骑个月，之后想换什么音档再跟我讲。好，OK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了，路上小心啊，有问题再来找我。 OK。